黄先生，真郎阁的贵客到了。真郎阁找我有何事？我家郎中原出资3000万钱，请你退出本次琼花会，别不识抬举啊！3000万钱，可保你后半生衣食无忧。荣华富贵呀，当花魁有什么好？环先生不是那种不明事理的人啊，这么大岁数了，回去养养老多好。况且您这年老色衰的，若是环先生答应了，明天我就将那3000万钱送过来。环先生，哦，对了，你说3000万钱，原来我在你们的心里这样重要。回去替我好好谢谢你们燕郎主，告诉他我不需要。有个性。哎，郎君，郎君，环先生，环郎拒绝了，他竟然放弃了3000万钱，要与端午合作。那就不必理会他。郑家那边呢？郑世元这个老油条，没抓住什么把柄。不过这个郑四，听说他上下通吃，好像捞了不少油水。那就再找些证据出来。好。四郎，不能再打了，再打就出人命了，我求你，不能再打了。救命！崔家已经没了，我就这么一个儿子，你要是打死了他，你不是要我的命吗？证据在此，你生的孽障，竟然为了一个过期的歌姬偷拿库中银钱助他人夺花魁。定是他母子陷害我儿。你可不能惩戒灭亲，地书颠倒啊，夫君！阿郎，主母误会我了，妾身也替四郎跟老爷求情，求你放过他吧。行了，别添乱了。谁要是再敢求情，那就给我一起打，看你以后还敢不敢再和那歌姬来往。夫君！啊！不去，再打下去，不能再打了，不去，不能再打了。四郎，你那封信送去郑家以后，郑四被打得皮开肉绽，被夺了管事的权利，拴在家里边，关禁闭。郑四实力被削弱，郑武野心必起，这嫡庶之争起了头，除了生死无两线。不过只要我在扬州一天，就定要让郑家一日不得安宁。难怪你敢对我夸下海口，你妹妹的技艺果然不凡，就算是真郎阁聚宝斋的老师傅也未必比得过他。十七，还不谢谢环先生，多谢环先生夸奖。环先生，既有空来看看。琼花会的饰品图样已经画好了，可还喜欢？若是不喜欢，我还能再改改。都是银饰，好看是好看，会不会朴素了些？这琼花会上多的便就是花团锦簇，富丽堂皇。我想若是清丽些，应该会有特别之处，你说呢？有理，听你的。请问谁是环先生？我是。这是您的信。哎，这是
云秀，罗甸切勿磨得太细。分手信。环先生，你说若是在琼花会上，这次的琼花会我要退出，你走吧。环先生，发生何事了？那封信是何人来的？可是那位情郎，你别问，苏慕哲，你走吧。环先生，那位情郎是何人？能否容我去跟他谈一谈？万事莫要着急，或许还会有余地。你别再问了，环先生，他不要我了。这么多年的陪伴，这么多年的付出，说不要就不要了。这么多年，一直都是我的痴心妄想。他从未真正想过和我在一起，也不愿意向任何人表露我们的关系。你总说我要当万丈光芒的花魁，因为我成为花魁，他可能就会看重我一些。可是如今，所有人都不要我了。慕哲，你换了那么多好的图纸，十七有那么多好的手艺，可是纵有这样好的手艺又有什么用呢？没有用的，没有用的。我们现在最需要的是钱，单凭我们不可能夺华贵的。你走吧，你别管我了，你走吧，不要再管我了。环先生，我不会离去的。你走吧，你走吧，你别管我，不要管我，你走吧，你走，你走，走啊，走。阿紫，快吃啊，一会儿凉了。阿紫，是燕郎主和白教授。
有点意思啊，苏慕哲，为了拦我，命都不要了。苏慕哲有一事要求五郎君，还望五郎君。什么？不等琼花会，让我拭目以待了。求人要有求人的姿态，这样，你跪下吧。还望五郎君帮忙。说说吧。跪下求我何事？五郎君想必也听说了，燕子京要捧百鸟为花魁，而我想帮环郎，可环郎的后路被燕子京全给断了，如今走投无路，还是要来求五郎君了。谁不知道我郑家捧的是薛丽娘，我为何要帮你与家里对峙？其一，白鸟若当了花魁，郑浪哥乘势而起，对郑家来讲是一大威胁，与你、与我、与郑家百害无一利。这其二，郑家是郑家，五郎君还是你自己，五郎君要如何保证郑家的未来就会有你的一番天地？早做谋算也是保险之举。若此事五郎君愿意答应，苏慕哲愿意为五郎君经营私产以作报答。还请五郎君成全。聪明人都只做对自己有利的事情。茶太烫了。记住了，以后要乖乖听话。多谢五郎君。